阿飞，我告诉你啊，我们去偷军火也是为了打小鬼子。我还告诉你，这事儿你愿意帮就帮，不愿意帮就算了。别以为没了你我们就干不了事儿。走了。哎，别耍你的臭脾气！啥这是？这可是你自个儿跟上来的啊！姐姐，还有多远？前面巷子口转过去就到了。汉子，你记住，一旦我们被发现，你就打掉鬼子哨兵和探照灯。记住了。交给你俩的事儿，记住了吗？记住了。放心吧，队长，不就是你跟铁匠去吸引鬼子注意力，然后我跟结巴去切断鬼子电话线，然后再伏击鬼子。笑什么呀？没笑什么呀，就是你们这种人没爷还能干成大事儿，话都说不清楚。行，你能干，溜门撬锁那是你的事儿，我干不了。哼，凭什么溜门撬锁是爷的事儿啊？爷也是大户人家的小姐。走了。走。哎，站住！站住！别！那个，二位兄弟啊，那个先把枪放下，自己人。我们呢是保安队2大队。2大队的，我跟2大队挺熟的呀，怎么没见过你们俩？你看，我们哥俩那是新来的，这新来的。对，新来的。来干什么呢？啊，是这么回事儿。这个我们陈队长呢，非让我们给小林太君和弟兄们送点酒菜，说是犒劳大家。对，他喝多了，我们也不敢不来呀。对呀，你说大家都是当差的啊，通融。再说这酒菜凉了，小林太君要是吃的不高兴，我们兄弟俩这也不好交差呀，是吧？你带他们俩进去，我这看着。那行，跟我来吧。好，一会儿进来喝点啊。站住！小林太君，他们来干什么的？这陈队长派人给你送点慰问品。陈队长？哪个陈队长？这位是小林太君。哎呦，这太君，小人有脸不识泰山，这么回事啊？我们陈队长让我们哥俩给您和弟兄们送点这个酒菜，说是犒劳您。陈队长可真有心呐！什么慰问品？飓风楼上等的酒菜。哟，拿进去！哎，快，拿进去！快点！赶紧的！慢点！哎呦，兄弟，一会儿我帮你啊！来，来，摆上，你上，我在下头，你轻，当然你上。这几根啊？当然捡2根啊！好，快下来吧，放快，慢点。你没事吧？快捡包子啊！坐走。太君，你来。啊，行，走。来，兄弟，来，好嘞。
很好吃，味道好是吧？好吃。我再给太君4个鸡腿儿。啊，来，倒酒，喝点小酒。来，好嘞，来，你看干嘛？尝尝。哎，好酒。哎呀，坐。哎呦，我喝酒。太君让我们也喝呀。太君让你们喝，你们就喝呀。不，这个不敢，不能喝酒。太君，我们没法喝酒，喝多了就没法交差了。不要紧，来，你们2个喝。来，喝呀！啊哦，让你们喝就喝，让我们喝酒是吧？太君让喝的哈。那到。坐。来，太君来。来，兄弟，好了，来，喝。好，喝。好。好。喝着。来，坐下。来，太君，来，一块放下，来，坐，一块坐下，快点坐。来，太君您坐这儿，坐这儿。来，给您碗。来，给满上。来，太君，来，请。来，喝着。来，太君请。来，不错。太君，好，不错。来，喝酒啊！好。浓眉，倒酒。哎呦，好，来，马上。一块喝啊！来，再来。好酒。来，再满上。来，喝，来。哎呦，太君，好兄弟。弟弟，陪我喝酒。喝。行。哎，不行了吧？来，再来。行，我就不信我喝不死他。来，太君，来倒上。好兄弟，好。喝。您这没喝完，您得把它干喽。来，里边还有的，那喝。赵志天，赵志天，你缺心眼儿你，喝酒啊！八个。铁匠，赵志天给我弄走。我没醉。你们是什么人？走。什么人？
的枪声？好像是军火库方向。军火库。喂，小野，你马上组织兵力。对，军火库那边发出了不明的枪声，你马上到去军火库的路口等我，一起去军火库，要快。另外，你转告陈水清。对。开门！来，过去。部长，你先躺会儿啊。队长，韩子，快搬军火，快！哦，好。这是谁呀？这么大胆，敢袭击军火库？会不会是齐大圣？他们可有些日子没动静了。马常侍，说吧，齐大圣这些憋了这么久，没憋出啥好屁来。你给我老实点，听听。你这汉子，快点上车！听见汉子，快点！来了来了！事儿就是这么个事儿，你们谁也别拦我啊！谁说都没用。明天要找麻四儿那个王八蛋报仇去。我说邵掌柜的，你这伤还没好利索呢，等痊愈了再说吧。对啊，你要是把自个儿搭进去，那我们怎么办啊？你们爱咋办咋办。那天我看得真真的，是小野带人去的。小野的仇我可以先放一放，这毕竟不是小事。可是麻四儿这个白眼狼，我必须尽快杀了他，我一刻也等不了了。邵掌柜的，马四儿肯定是跑了，这咱们上哪儿去找他去？对呀，这不跟大海捞针一样吗？他往哪儿跑啊？还不是在小鬼子手底下当狗？这不是最佳时机啊！那你说啥时候？啊？10年、20年，那老的仇不用报了，王八蛋全都老死了。行了，谁也别跟我废话了。你们要还认我这个邵掌柜的，明天就找麻四儿去。谁要是再给我废话，老子一枪毙了他！你们，邵掌柜的，我们几个从小就在刘家长大，刘家的恩我们不可能忘。你要说别的事儿，邵掌柜的说一半，我们兄弟几个肯定跟你去。但是您说明天就去找麻四儿报仇，我们兄弟几个说什么都同意不了。是啊，邵掌柜的，现在我们这身子骨都不利于报仇，要不我们先忍忍，等你伤好了再说吧。啊，等伤好了，咱一定报仇。刘家，没白养你们，你们很忠心。我承认，是我报仇太心切了。你们说的对，报仇不能急于一时。行了，都起来吧，起来。今晚大家先休息，明天咱们做一个长远的规划。咱们不但要把刘家的仇报了，还要把鸿运行这杆抗日大旗给扛起来。从今天起，咱们鸿运行就是小鬼子最大的克星，跟小鬼子死磕到底！对，跟小鬼子死磕到底！
找到他了。这不靠谱，让爷给他搞炸药，自己喝得烂醉不说，还没了人影儿，真是什么玩意儿啊！我明明把队长放在车斗里了，咋好端端的人就不见了呢？队长昨晚喝得烂醉，肯定从车斗掉下去了。不可能吧？不可能，都怪你！这都怪我啥呀？你非把队长放在车斗，为什么不放在驾驶室？我当时不着急吗？你可别吵了，别吵了！喂，怎么样？咱们队长被鬼子抓了。啊！报告大佐阁下，我和陈队长已经调查清楚了，昨天晚上袭击我们的不是齐大胜的县大队，而是马家寨的马大烟枪。马家寨，马大烟枪，八嘎！小叶，陈队长，这个仇一定要报。听好了，等消灭了齐大胜的县大队之后，你们再联手对付马家寨，杀得马家寨片甲不留。还是。跑得快，跑得快！怎么样了？让我先喘口气啊！我打听到消息了，队长啊，根本没被鬼子抓走。那咱队长去哪儿了？去哪儿啊？我哪知道啊？那鬼子都还找他呢。队长啊，你到底跑哪儿去了？这急死我了！坏了，完了，你们队长可能死了。呸！你能不能不说这种不吉利的话呀？就是，我跟你们说啊，我真的是有种不吉利的感觉。你们队长可能已经生死一线了，就算他命大啊，可能已经缺胳膊少腿了。哎，我说马姑娘，我们家队长是跟你有仇啊，你这么咒他？哎，他就是跟我有仇，你知道吧？他亲了爷，他亲了爷，还不认账，不娶爷，想赖账，你知道吧？我就咒他死，怎么了？就咒他死。马姑娘，你再说一遍，我们家队长真亲了你？怎么样了吧？就是亲了爷。那我们家队长还是个真爷们儿，像你这样的女人，男人哪里下得去口？对呀，你家队长真的是真男人，知道吧？被爷看上男人能差吗？那我告诉你们，什么是一般男人啊？就你们这样的啊！行了，别闹了，找队长吧。找队长。大当家的，那小子醒了。走，去看看。哎，英雄，你醒了？来，走，你现在怎么样？没啥太大感觉，就是觉着有点饿。秀才，快去为英雄准备饭菜。好。英雄，你怎么称呼啊？有人瞧见你部的地雷阵炸的鬼子人仰马翻的，真是让人佩服啊！见笑，哎呵，见笑，本人赵震天，八路啊，华北长生队长，外号是多星，江湖人称鬼见愁。我，原来是八路啊！怪不得有两下子。嗨，幸会，这里是马家寨，我呢叫马大烟枪。哦，这几年我打的鬼子，不比你们八路的少。马大烟枪？赵队长也知道我的大名？对，有人跟我说过，说你挺能打小鬼子的。谁呀？
那个，这马这种，现在肚子我真的饿得挺难受的，咱先吃着，行不行？行，没问题啊。哎，赵队长，你慢点吃，啊。好，这行啊。赵队长，刚才你说有个人提到了我，他是谁啊？没谁，就是一个疯婆子啊，那个不男不女的，还老自称是爷。什么？你说我们二当家是个疯婆子，你信不信我一枪崩了你啊？哎，兄弟，这玩意儿拿开啊，这容易走火。等，马飞是你们家二当家的呀？